问天报告，问天转最后靠拢。问天最后靠拢，正常。问天报告，对接捕获。北京明白。问天报告，对接机构开始锁紧。问天报告，问天对接锁锁紧完成。对接锁锁紧完成。天和报告，组合体起控。组合体起控。各号注意，我是北京，根据北京实时遥测数据监视判断，问天实验舱与天和核心舱对接机构锁紧完成，组合体起控，交会对接正常完成，后续工作按正常飞控计划实施。这是我们首次实施大型舱段的在轨的交会对接，也是首次采用这种半自主的快速交会对接的方式。总的来说，整个交会对接过程控制非常精准，完成的很圆满。问天实验舱与天和核心舱组合体在轨完成交会对接，是我国两个20吨级航天器首次在轨实现交会对接，也是空间站有航天员在轨驻留期间首次进行空间交会对接。按任务计划，神舟14号航天员乘组随后将进入问天实验舱。